前前后后试了好多次，右侧车身贴着石砖膜，铝圈到处乱刮，也完全不在意。店家门前堆叠的杂物全部一起撞倒，眼看就剩最后一关，又在下车把面前的三角锥移开，加速右转离开现场。后方有车堵住，驾驶坚持要把车开走，原来是没钱付维修费，直接落跑。4号下午，男子开着车来到桃园市一家汽车维修厂，花费11000元。他告知店家身上没带钱，要去找朋友拿。店家等到快下班还不见男子回来，打电话询问，他回复说朋友身上也没钱，等隔天再过去付钱开车。没想到5号一早修车厂都还没营业，男子就拿着备用钥匙硬闯把车开走。基本上我们都会把过夜的车子都放在里面，我们不会放在外面。我们这里面可以放6台车。当时男子想偷偷把车开走，但是后方还有停放一辆车子，异想天开改走骑楼，前后撸了好一会，不顾爱车磨损，就是要强行开出去。业者一看画面，直说接下来钣金等维修费用也恐怕超过10000元。不过目前并不打算对男子提告，只是将画面公布出来，提醒同行注意，小心提防碰到同样状况，因为他很有可能在前往钣金烤漆的路上。TVBS 新闻廖宗庆、蔡欣瑜桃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